要去去工坊，我吃吃干工那个不太工，吃饭我都吃个一水子，我都给他整成我两整个婚礼，就是干衣服，我都买个都。儿媳坐月子，吃掉婆家十几个南瓜，婆婆却嫌弃儿媳吃的太多。眼前这个男子叫何清林，今年41岁。前几天他接了一个奇怪的电话，他离家出走一年的妻子方宝琴在外生下了一名女婴，气得何庆林咬牙切齿。何庆林说，前几天计生办给他打电话，说他的妻子方宝琴在镇卫生院生下一名女婴，他当时很震惊，自己和妻子已经分开了一年，妻子怎么可能会生孩子呢？通过了解得知，他的妻子在一年前的深夜突然趁何庆林熟睡后丢下逮捕的儿子不管，连夜离家出走了。方宝琴当天走得很急，身上只带了200块钱和手机。从那以后妻子音信全无，现在妻子却突然和别人又生了孩子，感觉整个头都绿了。为了找到妻子问个明白，第二天何庆林来到了妻子生孩子的卫生院。一到医院，何庆林便挨个房间寻找妻子。医院的工作人员表示，方宝琴在生完孩子的第二天就出院了，方宝琴的身边还有一个30多岁的男人陪同。那么这个男子是不是孩子的亲生父亲？何庆林根据医院留的地址找到了孩子的父亲和定波的家。我在他家里过的是什么日子？跟他爸爸妈妈，跟他们三个人，还有我老公吵，他们三个人就都对付我一个人，也是因为一些事情在吵架。他家就是这样的，就是不管儿子是对是错，反正他爸爸妈妈就是站在儿子那边，不管这个儿子是对的还是错的，他只为媳妇是错的，永远媳妇总是错的。方宝琴看到丈夫的到来，表现得十分冷静。方宝琴表示，她离开家是因为自己有苦衷，丈夫何庆林经常对她拳脚相向，公公婆婆也是向着她。生儿子坐月子的时候，公婆就嫌她吃的太多，由于孩子吃的母乳不够，她就吃掉了十几个南瓜。可没想到婆婆心痛南瓜对她大骂，丈夫何庆林更是离谱，不分青红皂白就是一顿毒打。她实在无法忍受丈夫一家对她的态度，就选择了离家出走。她出走的时候身上只有200块钱，她就在附近找了一份工作，才认识了现在这个老公。这个老公对她特别好，婆婆更是对自己照顾有加，于是为这个丈夫生下孩子。方宝琴还说自己跟何庆林分居很久了，只是没有办离婚而已，况且两人已经没有感情了。何庆林听妻子说完，顿时火冒三丈，他指责方宝琴还没跟他离婚就做出这种有违道德的事，实在是太可恶了。他扬言要告妻子重婚罪，不告到妻子坐牢他不罢休。我妈妈就骂我，你个都不要脸了，你跟滚出去，真活该的滚出去。他妈妈的好多年钱帮我妈妈每个月好像才4000零钱，没有4000零钱。当时我发那个债的时候呢，马上摸着东西吃，我妈妈就反正是你菜给我晓得。面对丈夫的指责和恐吓，方宝琴委屈地说，何家根本没把他当人看，反而经常说他精神有问题，就连小姑子都经常对他蹬鼻子上脸。他受尽屈辱才离开那个家。结婚是不咯？结个婚好的意思是得不好，月子的什么那个细伢子，就让他洗衣服，小雪，他们那个洗花园那阵也得不好，人家那个钉子那个菜钉子，菜钉子哦，要剁个菜。儿媳坐月子，吃掉婆家十几个南瓜，却遭到婆家人暴打，一气之下离家出走，与他人生下女儿。方宝琴的母亲说，女儿在何家受到了虐待，不光女婿对女儿拳脚相向，就连公公也虐待女儿，而且手段非常残忍。方宝琴的母亲说完就与何庆林发生争执。方宝琴的母亲气愤地质问何庆林，为什么一家人虐待女儿？女儿刚生完孩子第二天，婆婆逼着女儿下河洗衣服，连一天的月子都没做。公公做法更是过分，逼着女儿光脚去踩钉子，还曾扬言要把女儿的脚用钉子钉死。自己的心头肉嫁到何家受这种折磨，作为父母怎么不心痛？他只有这么一个女儿，他无法忍受女儿受这样的欺负，于是他才帮助女儿逃离狼窝。方宝琴的母亲还说，何庆林和女儿曾经离过一次婚，可后来何庆林说他会改过自新，哭着女儿复婚，看在孩子的份上，女儿选择再次相信他。可没想到复婚后何庆林仍然死不悔改，反而变本加厉，于是女儿再一次提起离婚，可何庆林死不肯，还被婆家威胁说离婚就让娘家都没有好日子过。方宝琴的母亲说完，何庆林做出一个让人震惊的举动。何庆林拿起了凳子想要砸岳母，好才被众人拦住了，而何庆林还在一旁骂骂咧咧说岳母不劝和，破坏了他的幸福家庭，如今妻子跟别人生了女儿，必须要妻子给个说法。方宝琴在婆家受到此等欺凌，到底是她做的不好，还是婆家故意刁难呢？说起这个儿媳，这个婆婆就气愤不已，她说家里的孙子出生没多久
儿媳妇趁儿子不在家就跑出去玩，而且好几次都是夜不归宿。她有时候实在无法直视孙子无人照看，就和老伴一起带。说完，方宝琴的婆婆就失声痛哭起来。儿媳坐月子吃掉婆家十几个南瓜，婆婆却心疼。方宝琴婆婆说，儿媳妇精神有问题，坐月子期间儿媳成了一个吃货，她每天给儿媳做几桶饭都还不够吃。那天儿媳竟然一下子吃掉了她家的十几个南瓜，这些南瓜可是存了很久的，准备用来待客的，自己都没舍得吃。什么样的家庭连南瓜都可以用来招待客人，都可以当城堡，如果她需要的话我可以送她一车。对于方宝琴这样的儿媳，在她现在婆婆眼里又是怎么样的呢？现婆婆说，她很喜欢这个儿媳妇，对待这个儿媳视如己出。方宝琴也很懂事，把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虽然说自己家不富足，但儿媳却一点也不嫌弃。方宝琴也表示，现任的老公和婆婆把她当城堡，不管是怎样的结局，她不想再回到何庆林那里。为了化解这场矛盾，记者约定他们到村委会调解。何庆林提出两个方案，如果离婚，方宝琴必须每月支付儿子的抚养费，每月1500元，直到儿子18岁成年。如果不离婚，他就要去法院起诉妻子方宝琴重婚，最好是多判几年，以泄他心头之恨。对于何庆林提出的两个方案，方宝琴选择离婚，他宁愿受到法律制裁，宁愿让逮捕的孩子失去母亲，他也不想和何庆林过日子。看来何家伤他太深。就在方宝琴准备签协议书时，何庆林父亲却不赞同，他表示这件事情不能私了，还是交给法院来判决。听到父亲这么一说，何庆林也赞同父亲的说法，决定向法院起诉。太严重，你亲自来，父亲刚意识到是了。你做好准备吗？好，有父亲证人，他一个月做哪都做哪个，反正控制好引力，总存在做哪都做哪。你迈出这一步，你后悔吗？不后悔，不后悔，一点都不后悔。方宝琴不后悔自己的选择，对于他来说，不管自己的结局如何，不管自己能判几年，他都愿意承受这一切。他宁愿受到法律的制裁，也不愿意待在那个闻风丧胆的何家。人这一辈子不长，能走到一起皆是缘分，缘尽就好聚好散，没有必要将人赶上绝路。虽然方宝琴的做法不对，但他也是出于对自己的保护，能让他有勇气脱离苦海，说明他也是饱受煎熬。如果不是忍无可忍，谁会选择走这一步？大家说方宝琴的选择对吗？欢迎评论区留下您的宝贵意见。